你是几时当小贩？小先生，所以你几时开始做小贩？大概有7年有了。哦，会很久，7年。所以这个店也是在这边7年了吗？对对对，在这边学起的。这个我一个好朋友教的。所以他的煮法你是讲学的？一个很久，一个老朋友教的。哦，所以。厨房全部都是和他教的，很好的朋友啊，教了他就退休了，所以现在你 take over 啊？不是 take over 了，直接做了，我就做自己的生意了。哦，他直接教我了，怎么做？原来我那边，我米饭，对啊，米饭，你来去不做了。所以你为什么会开这个店呢？哦，那个那时候是我来帮他的嘛，只是这样咯，就做下去咯。 那需要人手了。所以你们的店是专门卖这种玫瑰啊，是。对。好。Pumpkin Kuih, carrot cake, yam cake, 红粿也有啊，糯米饭。其实 Pumpkin Kuih right, 在新加坡很少见。对，很少见，对。 所以它，你可以介绍一下吗？板筋龟。板筋 cake 啊，我讲介绍我会的。所以你是用什么材料去做的？酱材料哦，就是虾米咯。那个调料很多啊，我很难介绍了。今天就有人吃了。 对，因为这边是老人区嘛，所以我们要做那种传统的给老人吃，那个60年代的哦。我看你还没有出事啊？还没有。<笑>因为在新加坡，我好像只有3间在卖Pumpkin Kuih，所以很少见的。我不懂是哪一间啊，有的他们也是有做的，有的是炸的，我们是用蒸的。嗯。啊，因为我们不要炸。 如果你只是7年前开，你为什么会选择要开Pumpkin Kuih的一个店呢？没办法嘞，一路来就是卖这种东西咯，不能介绍去的。哦，啊，你有什么分别啦？所以Pumpkin Kuih和这种Kuih都是你现在已经弄好了之后，然后你再放在那边蒸，对，要蒸，等一下这个还要蒸多一次，1个钟头。啊，多了1个钟头要给它冷2个钟头。嗯，啊，才开始吃，不然太黏了。 太黏不可以切啊！现在还不熟，现在只是调料弄好那个平均，好，给它包起来。这全部是蛋小饭的。 你觉得当小贩会比较辛苦吗？180辛苦，<笑>早早起来，晚晚回。你是啊，然后陪老婆吃饭都没有时间。嗯，你几点开始为准备每天？大概4点多要来咯。哦。4点到4点多来准备。那你可以几点回家？大概7、8点。哦。啊，还要收档啊。所以你们的食物是卖到卖完为止？大概是4点多5点啊，可能会卖完了。 你们的糕全部一天做一次，一天做一次，一般都好了。OK，那这个是好料。
我有是一样东西，可是我你今天看不到了，因为做出来很晚了。哦，这是一样的东西。年轻人应该是会吃那个我的芋头糕跟糯米饭。啊，对，那些都比较熟悉一点。而那个萝卜糕。 你要学吗？我教你。<笑>啊，明天4点你来。<笑>啊？是有一点早啊，哥。<笑>还在做梦啊？哦。<笑>年轻人不会做重工的吧？我没有传，没有传得了。哦。做到为止，该退休我就退休了，不要做了。就这样而已。因为现在这个东西，应该年轻人不会做。 就是因为年轻人也不懂得欣赏，pumpkin cake我也是没有听过。对，可是他们吃过就知道好吃了。嗯，pumpkin是健康品来的。嗯，所以现在你的顾客大多是都老人家，没有什么年轻人。有年轻也是有，没有你这么年轻啊，大概是30多岁、20出这样哦。嗯，他们就会吃pumpkin。 哦，所以是以前他们的家长带他们来吃的吗？对了，对了。啊。